麦克讲啊，麦克讲啊。长期打呼呢，会造成呼吸中止症，会导致有高血压，还有心血管的风险都会提高哦。长期打呼呢，不仅让你伤心，又伤脑，又惹人嫌。真的假的？这么可怕？那为什么打呼会这么危险？因为这样长期下来呢，会让你有呼吸中止症跟血氧下降，然后也会增加夜尿的频率。中医调理疏通经络，放松神经，透过我们的止鼾训练，改善呼吸，远离打呼的困扰。所以打呼真的不能轻忽。是的，健康睡眠是长寿的关键，别让打呼成为隐形的杀手哦。如果有长期打呼的征兆，记得要去专业的诊所，或是留言加1私讯我。